他忙活，他也拉别的去去。就跟前的好几家呢。走吧，我自己拎去。别脑壳嫩上，爸，别不用拉，进门就上车，没事。问问吧。哦，有没有空？哎，你好，刚才你打电话了。对，我打电话，我先预约，有没有剪头发的忙不忙？剪头的现在来可以。啊，人现在过去。好了，那就我那去了。我那脚下。哎，五万。爸，你上那边，爸，哎，洗一头。我现在就是吃这碗泡脚泡的。你往后压没事，哎。躺下就行。77了。78。哎呦，快80了。快80了呗。属马的。属马的。跟我老爸同岁，我觉得嘛。77，过年78。哎。属马的。77了，就是有点，那个肺都有点不咋好，一到冷空气就喘了。东北地方病气管。嗯呐，出不了门，哎呀，真是。也是哮喘病。啊，哮喘病。上来气儿憋着，他总用那个，就是你慢点，我东西总就是那个喷的那个新鼻可杜宝都用好多年，像那玩意儿吧，说实话也不咋好，但是国外。跟我哥俩从来不上火，我俩不用上火，就跟我叔。我说我病啊，一整上他的，哈哈的，哎，他就跟他上我。亲兄弟吧。不用脚太短了。啊、嗯，太短。对，太短还怕感冒。就在你们这个岁数，仨是最少的。基本都是三个四个。嗯、对，都是。就我家少，我家俩。我妈身体不好，就我哥哥俩，基本都是仨、四个。那咋的？可劲生啊！我妈生八个，就活四个。那时候生四个，站住俩都不错。啊，那应该生八个，啊、一共就是活了四个嘛。然后生八个就俩女孩，剩下其他全是男。哎呀，那时候我说妈，你看你咋不都好好活着的？这几个，这八个。一人看你们一天，一轮班还一轮班，爱心的这孩子自私的要命。这个不怨别人，不怨孩子，孩子都是好孩子，孩子都是一样的，主要是大人的教导不对。对，就是气候有关系。哎呀妈呀！我跟你说，夏天就来回来了，你给我看个这儿吗？我完说了，我跟大哥你说你都给我耽误事了，你要早点给我打，你是不是我能多可多人？嗯。你听说完。要不要冲一下？那冲了吧。我给你好好吹吹吧，我倒不怕冲冲面，我怕他感冒。好好吹吹吹吹。对，因为刚才是咋的？我给他剪着吧，但是实在是不行，要不剪不好。对对对。他好感冒。好感冒，那我好感冒，就是。上次把他干透了，剩半天。行。看脚怎么样？这回脚有力量了，我看看。行，哎，这回行。嗯呐。背脚那么短，太长了，挺好。哎呀，这冬天他妈，挣钱怕感冒。他咋剪小白兔呢？你长得这么逗呢？人家都回家了，就他还没回家。一捏，他就站起来。哎呀！你把我卖成火了。哎呀，头一回看着你，还冲我看。哎呀！你要飞这是？飞吗？现在这个多能演。嗯，爸，你上屋吧，上里屋。那有凳子，爸，你坐。哎，这车真多呀，这事儿。哎，这车请学生的。